这样是不是饭看起来特别的多呢？你不要这样嘛，来不及买碗，将就一下。我不故意把你的碗压扁，你不要在那个脸，然后一直看着你的碗。对不起嘛，好，可以吃了。那好料哎！啊，棒棒，你中枪啦！好，干嘛？哦呜呜！吃吗？兔子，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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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吗？
兔条，吃。